做警察抑个驾照赛车。花莲红林分局警察队有一个30多岁姓王的警察，做伊伫咧上班时间出去啉酒，也下班抑个赛车买回厝。赛伫咧大桥线启动着一台车，也包括一个警察做在内，拢总是3个人来吊伤，加在是拢无生命危险。也警察分局呢，甲这个警察做记一大个，并且调职。后边车驶真紧，汹汹落泪。 将近50多岁翁某身心脑震荡，太太下手切伤，送去治疗无要紧，不过警方发现吊死人也是警察，而且酒后塞车。有跟我说对不起，可是他靠近我之后，我就闻到浓烈的酒味，酒驾上路。其实我的个人觉得，根本跟谋杀是差不多的。 30多岁姓王警察组入职花莲县红林分局警察队，因为是白暗时7点多才多下班转去，伫大高山调书，酒测达0.63超标，也被查出上班错外饮酒。依公共危险罪移送，行政责任部分已经将该员记一大过，并调整服务地区。 同一天的新北市土城有50多岁驾驶弄着病，赶紧打东啊，警方向前以加速逃走，说是弄着技术，搁自动路手受伤，酒测带验出高达1.02。没了哦，脚下来了。 中华姚告诉有人对伫伊后边，伊就赛车到派出所，结果发现对车10个人意外被查到酒后赛车。完全不认识，可是他是跟警方说，他以为他是我朋友这样。当下我就怀疑他是酒驾，因为他开车是 S 型的。 酒后赛车有够多，台湾酒驾防治社会关怀协会认为，当事人爱有自觉，并且监督也真重要。不过执法人员知法犯法，建议免职党罚。我们认为记大过跟降职的处分没有办法对警方有警惕的作用，应该直接予以免职，才足以遏止不孝的员警酒驾，并且也汰除素质不好的员警。 照6年分析，目前是国内酒后赛车去风气乱象，到即卖无解决，一家做即卖无定时炸弹冲击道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